杨正是。我想出去看看阴宅，看看将士。先生不弃笔剑，出山相助，被当恭听教诲。畏途将军之志，亮愿效犬马之劳。我得军师如鱼得水呀、主公，军师辛苦了。夏侯惇兵败而去，曹操必亲自引大军前来，万万不可大意才是啊！随身听候军师调遣。今日见我家主公，切不可说曹操兵多将广，请。主公，此乃诸葛孔明先生。何出此无父无君之言？你人生天地之间，以忠孝为立身之本。今曹操祖宗为汉臣，使汉禄子孙不死报效，反怀篡逆之心，不是汉贼又是什么？此等国贼，本应天下共讨之，天下共诛之。而公等身为汉臣，却在此为曹贼张目，岂不是无君无父之人？你此辈不足一语，请勿复言。但愿兄能做君子大儒，忠君爱国，切莫效仿杨雄等小人之儒，留下千秋万代之骂名啊！孔明，怎肯如此？汝等舌战，可以休矣。愿陛下以天下为重，朕不为地报仇，虽有万里江山，何足为贵？朕传谕三军，起兵伐吴。吴兵追上来了，请之才十倍于曹丕，定能安邦定国，成就大事。若太子刘禅可以辅佐，则辅之；若太子不才，丞相可自立为成都之主啊！陛下，臣怎敢不竭股肱之力，寄忠贞之节，寄之以死乎？快拜丞相。相父、臣虽肝脑涂地，也难保陛下知遇之恩。陛下罪人猛后，感丞相大恩。快快请起。请陛下降旨，命臣兴兵北伐。传旨。
何人竟能识破我的玄机？我自出山，尚未遇到如此对手。丞相，此人年少而武艺高超。丞相，此人姓姜，名为字伯约，天水蓟县人，自幼丧父，由老母抚养成人，故弑母之孝。姜维，愿降丞相。快快请起。我自出茅庐以来，遍求贤者，一传平生所学，今得伯约，吾愿长矣呀。丞相，马谡屯兵山上，危在当道扎寨。事已至此，无可挽回。丞相，战！丞相，镇南将军赵云之子赵统、赵广身着校服求见。丞相，家父于昨夜三更病逝。丞相，家父临终时说，他不能随军伐魏，虽死也难瞑目于九泉之下。丞相，张宝将军，张氏国中去世了。丞相。丞相近来贵体可安好？哎，心闷气短，常感头晕无力。臣受先帝知遇之恩，梦寐之间无不思念伐魏兴汉之事，竭力尽忠，为陛下恢复中原，重兴汉室。臣此次再出祁山，是当竭力尽心剿灭汉贼，恢复中原，复兴汉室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在冥冥之中安住亮一臂之力，使亮能立刻司马懿进军中原，造成大业。以后高为将军，奉天之力。我能数次挑战，魏军只是不出，如之奈何？丞相，看来需羞辱司马懿一番，激他出战。诸葛亮送我女人服侍，你羞辱本都督拒不出战，诸葛亮岂敢如此？你回去禀告你家丞相，就说他苦心相送的礼物我全部收下。你如何回答？我言丞相每日劳累，寝食欠安，司马懿还说丞相食少而事烦，岂能长久？丞
丞相，东吴陆逊不敌曹睿，业已全部退兵。啊！东吴兵马已全部撤回江东，不能再与我军夹击魏国。丞相，丞相！命他星夜赶往军中问安，并询问后事。是。快！快！驾！驾！驾！苍天何薄于我？